不是因为我写的很精彩，而是中国故事就很精彩。2014年到的中国，不过我一下飞机就觉得终于回家的感觉。我的目标是让更多的西方人去了解中国一下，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梦想来这里。在位于福建泉州石狮市的服装城内，说着一口流利中文的印度客商拉维与同伴一起在各个档口内挑选货品，下单定制，准备发往国外。我总的要5个款，2个款戴帽子的，3个款没帽子的。两个戴帽的。啊，每个款600件。600件，那货期呢？我要10天送货。现年37岁，来自印度北方邦的拉维已经在石狮生活了12年。2009年，拉维受公司外派来到石狮从事国际贸易工作。2011年，拉维抓住商机，自己创立了一家贸易公司，专门做服装出口生意。我是2009年来，在中国都来石狮，一直在石狮，是没有在别的地方。这边是我们出口的那些东西是还可以，服装。然后我就向这边做一点生意。在石狮，拉维不单单收获了事业，也收获了爱情。2013年，拉维与妻子李华荣因工作结缘，如今已有了一个可爱的儿子。拉维表示，自己中文说得好，全是妻子的功劳。以前不会说中文，然后我就问他，他会说英文，然后我就问他这个怎么样叫说，这个怎么样说，他就也教我很多东西，然后我就跟他慢慢沟通，我就聊，就中文越来越好。会说闽南语吗？啊，听得懂一点，但是还不会说，会说一点点，会说。比如说吃饭啊，什么你加倍，还是这样的，简单的会说。拉维与李华荣既是生活上的伴侣，也是事业上的伙伴。几年来，两人亲密无间的配合，生意越做越红火。感觉挺好的呀，他做他擅长的，然后我做我擅长的，这样子互相配合，我觉得做得更好一点。工厂方面会相信我们，客户那边也会相信他，所以我们搭配起来做的会挺好的。这么多年做的还是挺顺利。拉维告诉记者，从去年开始，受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海外的客户没办法到现场选购下单，很多工作只能通过网络进行，接单环节的效率有所下降。但是实施的各个服装生产厂家依然十分给力。现在他们没办法进来，只能是我们拍图片给他，寄样衣给他，跟他接单，在这边做会比较慢，就是事情做的比较慢。然后我也希望以后，比如说全部开了，客户可以进来，那生意会很好，会更好一点。在石狮生活工作了10几年，拉维也切身体会到了中国休闲服装名城石狮的发展与变化。我们去哪里都很方便，滴滴啊，开车啊，什么都很方便，吃饭也是很，什么都很方便。然后晚上我不管几点去哪里，出门都没什么问题，也不怕什么，是很安全。在这边是在中国，我觉得都是很安全。因为我老婆小孩子在这里，我生意在这里，我肯定是以后就是一直在这边。回家也是，我现在1、2年回家一次啊，这边生活也是很好。OK， 我觉得是还很好，什么都很方便。同样，在实施长期从事服装贸易的印度客商不止拉维一人，他们在这里扎根，有了印度之外的第二个家。我在这边差不多20年。中国给我们很好的一个发展的东西。来这边的时候很年轻，现在已经有小孩有家庭在这边，然后都在这边发展的还可以。我们做服装，这边服装做衣服，然后我们出了国外，在那个迪拜、库威特、沙特这样的。中国都很，我们很喜欢这边，还有这边中国的朋友也有很好，他们很好有帮我们这样的。发展很快，非常快，所有的国家是要这边的货。这个以前没有，可能前20年、30年没有，可是现在慢慢多，所有的国家只要 Made in China， 一般是24个小时、18个小时，可能我会说中国话。梦想是一定要在这边，如果是也是要是这边，是这个意思。